要，他说不做不行啊，游泳池不做不行，那我们就来做一个游泳池，但是树还能够全部留下来的替代方案。那是因为现在其实已经进入到刚刚你说220个小时，所以说你们是不是觉得说一方面正南那边的回力降，所以你们现在只好直接降的状态，就说你们后续还会有别的移动之类的。我相信大家对于土地都有情感，对校园都有很多情感，那不只是树而已，其实重点是人跟树的关系。那所以我们希望借由这个活动，让大家更去感受到人跟土地的关系，人跟树的关系。那我们需要孩子需要学游泳，那我们把游泳池做出来，可是树也可以留着，那可以游泳在树旁，那没有问题的。那我想看一下，因为你们现在毕竟在网络上也是陆续发起联署，是不是说你们希望用这样的影响力号召更多人来保护？对，我们希望大家一起站出来，特别是江翠跟板桥的朋友，大家一起来改善我们的生活环境，那不要再做太多的水泥工程，然后其实真正的问题就是在停车场。那表面上是讲游泳池，可是其实真正的它是有一个非常大的停车场，一个停车场造价大概100万元以上，总共是2-3亿的工程。那其实我们应该把钱省下来，做更多更好的事情。你们现在经济的时候，你们已经超过200多小时。对对对。那你们有预计下一步方案太高了？我相信只要更多的人站出来，那政府就一定会听到人民的声音。他现在就觉得好像反对的人很少，虽然说之前几年前校务会议是全数反对这样一个开发案，可是政府还持续要做。那他说停车场是地方的需求，那我们来看看地方上对于保护树的需求的声音更清楚，让市政府看到。那现在是不是有蛮多校友陆续来帮忙？对，很多的校友们每天在这里，不只是老师，退休老师、现职的老师、现在在就读的学生，他们也做了很多漂亮的海报。那甚至于一些毕业的校友，像苏打绿的清风，他也在他的脸书 po 文。那很多的校友其实都非常关心这件事情。整个讯息出来之后，很多人从中部、南部也都上来，他可能以前是这边的校友，可是现在到中南部去念书或是工作，他们都会回来。那更何况是大台北地区的朋友，大家应该一起来保护这些树。OK， 谢谢。谢谢。